卡片是他私密的。哇，好有心哦！哇，好有心哦！对，是打开。然后他说：“旁边那个谁？”哇，好有心哦！什么东西？天哪，是他自己做的，好厉害哦！这是他自己做的吗？是吧？对，他自己做的。暗示他要求婚了，对。假装我是教官，你愿意吗？太小了。好有心哦！可以把这个拿给我老公看吗？好酷啊！真的很有心哎，而且他做的很好哎。不是啊，这个是他做的吗？是啊，他昨天在赶工哎。知道，他跟你讲吗？说说感言，有没有觉得很感动？我这辈子应该不敢收到我老公做这个给我。对啊，好厉害哦！好厉害哦！好，可以嫁了，可以嫁了。你嫁的时候就是我安排高雄2天1夜婚的时候。要看一下他的卡片写什么？看一下卡片，我不要哭了。字在哪里？字在另外一边。他太感动了。我姐看了感觉崩溃。你干嘛崩溃？是太感动了。看看看，你哭我会更想哭。有没有相处在一起？还是你半夜睡着了，他起来做？还是他在营区的时候，上班的时候？好心哦！不错哎，太有心了。那好年轻哦，很年轻。我们在一起几年了6年多，所以那是6年前。忘记了，应该是这样子。有一张很年轻，有一张很年轻。志气好像教官哦，好不像，真的不像。人家小朋友就长大了。可以这样。就很像在吃东西，有一个看戏的感觉。就是真的很淡定啊，这很像进电影院。我也觉得很感动啊。有吗？感觉不出来。你打开卡片的时候，然后呢，只有瞬间1秒。